孩子连串的咳嗽有4种表现，可能是哮喘。孩子呢咳嗽不止，家长们呢可要当心了啊！如果孩子咳嗽呢有这种4种表现，要警惕是儿童哮喘发作。第一呢就是咳嗽反复发作，止咳药呢也不管用，而且时间超过2周。第二呢就是咳嗽时有明显的喘息声，咳嗽很急促，细听呢这喉咙里边有哮鸣音，能看出来呢孩子呼吸困难。第三呢就是咳嗽呢在夜间或者清晨明显加重，特别是在户外或者运动之后，受这环境这个影响比较明显。第四呢就是孩子呢是过敏性体质，比如有过敏性鼻炎等等疾病。如果您家孩子咳嗽呢伴随这几个特点，家长呢就要重视起来了。除了常规的检查外呢，可以通过肺功能的检测来判断是否是哮喘。如果诊断明确，就要及时的治疗调理了。中医认为哮喘由这个肺湿宣降所致，所以我们在临床上呢，根据孩子的体质来辨证施治，同时呢要加强防护，往往呢会有很不错的效果。